这么简单，我也会啊。哦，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哦，哦哟，这么厉害的吗？让我给你表演一个专业点的舞。哎呦我的妈！别笑！正在拍跳腿段子，他们刚拍完跳腿段子，你看多辛苦啊！你看一看吧，哎，不容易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嗨，这里我知道。哦，哎呦我的妈！别笑！Hello， 美女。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啊！帅哥，有女朋友吗？有，你他妈谁呀？爸，帮我拍一下啊。好的。姨妈，给我整点水来。啊！我操！干啥呀？啥玩意儿？男人有钱。哎呦我的妈！别笑！哦，对呀，你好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别笑！你来干啥的？你别笑！哦。卖橘子，正宗砂糖橘，3块1斤，不甜不辣。